既然能跑1000公里的蔚来 ET7，能不能消除你的里程焦虑呢？当然，不是所有的 ET7都能跑1000公里的，它有70度电的版本，能跑个500公里；有100度电的版本，就能跑个700公里。而1000公里呢，是一个150度电的一个固态电池，明年会量产哈。其实呢，蔚来也觉得哈，你可以买一个70度电的版本，然后呢，到了明年的时候，或者是要走远路的时候，就去充电桩去换一个电池，不方便嘛哈，就有点像。你可以买一个车位，有钱的话可以直接买一个车位。但你觉得买个车位没有性价比，或者说没意义，那就去租呗，给月租就行了，就这样的一个概念。开始 ，ET7呢在发布会上发布了2组数据啊，480千瓦，850牛米啊，电动车嘛，数据不吓人一点，怎么好拿得出手呢？100公里加速最快仅需3.9秒哈，法拉利、保时捷都不放在眼里喽。我们先来看看整个 ET7的这个前脸哈。整体看起来比谍照会好看多了，它采用了一个咪咪眼设计，整体辨识度还是相当高的。我们看到前面还是有个摄像头，但保险杠上我们发现之前出现在 L2级别上的一些车型的雷达不见了，因为这里的雷达由车顶上的那个激光雷达去代替了，这样它覆盖的范围也会更广，而且放在这里的雷达有时候呢下雨其实用起来的辨识度或者是灵敏度是有点弱的哈。我们再过来看看啊。它的整体车身宽度呢，已经达到了一个1987毫米的一个水平，就接近2米了，这个还是挺挑车位的。先看看轮胎，它采用的是一个21英寸21哈的马牌 S46，这套轮胎是一个怎样的级别呢？其实是一个顶级的级别，就是还要比PS4X 还要再高一个级别的轮胎。这轮胎呢只是定位在一个大尺寸运动型轮胎，毕竟480千瓦。850牛米，不用好一点轮胎是抓不住的哈。再看看侧面哈，它整台车呢，其实呢已经超过了5米，达到了一个5098毫米的一个水平哈，是一个，而且轴距呢是超过了3米，大概是一个怎样的水平？其实是真的是要比一台标准轴距的 S 级是差不多的，但它的轴距又会比标准轴距的 S 级要长那么一点点哈。所以我们看到整个车身侧面还是相当好看，因为车身够大，而且设计的够饱满、够流线型的哈，而且车门也是用上了电动车流行的一个元素，隐藏式的。再看看一个车尾，来，车尾呢，其实我们看到还会有2个摄像头，前面一个，上面车顶一个，车尾一个，2个都是800万像素的，而且它的尾灯采用了一个贯穿式的一个设计哈，我相信晚上点亮起来就真的是照亮整条村了哈，开玩笑哈。不过呢，我觉得哈，我个人觉得它整个尾部的一个辨识度没有前脸会那么高，整体看前脸更吸引人，是吧？当然，作为一台这么高智能化的汽车哈，一些很豪华的配置必须要有，像一个大天窗。对了，刚才忘记说的，原厂就给你 Brembo 的刹车了，就不用推下海，原厂直接给你改哈。而且昨晚的发布会，因为现在这台车我们还不能进去，昨晚发布会还说了，前后座椅都是有通风、加热、按摩，注意啊是前后，而且这些都是标配，还有一个1000瓦的音响系统，哇，想想我都耳嗨了哈。而且哈，我们这时候我就要掏出手机给你看看它有哪些智能化的一些配置，包括全车有11个800万像素的摄像头，有1个激光雷达，5个毫米波雷达，还有12个超声波传感器。我们能想象得到啊，整台车如果 OTA 功能全部完善之后，应该是这世界上量产汽车当中，注意是量产汽车当中最智能的那一台，真的不是特斯拉，而是这台 ET7。